对。至圣的上帝，伫一年第一个礼拜日，阮来到你的圣殿。阮知影，阮的身份伫社会、伫家庭、伫即个世间有真侪无共款的角度甲身份。但是有一个身份，阮就是基督徒，是你的囝儿。主，阮真享受会当做主你的囝儿，阮会当对耶稣受称叫做基督徒。主帮助阮。因为伫即个世间有真侪人用无共款的主张，用无共款的想法来影响阮。主帮助阮是一个互主你影响的基督徒，阮会当真做有影响力，毋是受人影响。主帮助阮有谦卑的心，有清气的心，会通知影什么种的话是对，互阮欢喜，受改变，受影响。主，今仔日的礼拜，阮要甲你讨一个礼物，就是阮的一生会当遵探主你的话来活伫真正的光，行伫真正的光的中间。主，求你的圣神将上帝你的话刻掉伫阮每一个兄弟姊妹，特别伫阮的囡仔，互因对细汉犹阁无无明，对将来的人生到底是甚物，犹阁咧敲找的事。上帝你的圣神就将你的话祝福伫阮的囡仔，互因毋是通过学习，是通过上帝你圣神的引带，就这做有智慧、聪明、有策略、有能力。主，你帮助因伫学习的过程顶悬，会当有知识的灵，互因读册就会明白，就有效果。主，你祝福阮的教会兄弟姊妹，互阮会当真做一个愿意互上帝你的话做标准的基督徒，毋通南三讲。黑白讲，互阮真正用你的话来遵探，你的话要做阮脚前的灯，做阮路上的光。主，阮今仔日要伫圣工的顶悬，互你采用，无论是圣歌队，无论是敬拜赞美，无论是诗歌，更加有阮中间受你竞选的小会员，要伫圣餐的中间，甲牧师做伙服侍你的囝儿甲查某囝。主，通过今仔日的礼拜，互每一个人拢得到帮助。不但领圣餐，更领圣神充满，对天而来迄种的画面。愿伫你的面前，恳求你祝福今仔日的礼拜。愿咱的感谢祈祷，我给他说圣名，阿门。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。感谢主吼，伫个2024年吼，咱伫个上帝满满的稳定中平安来经过每一天吼。咱来到2025年、2025年，上帝看顾咱每一天的生活。感谢主吼，咱做伙来吟唱这首《神永远的计划》。他有一计划。
诗篇139篇这样写着：我的丈夫是你所造的，在我母腹中你塑造了我。我要称谢你，因为我的受造奇妙可畏。感谢主，咱每一个人拢是上帝奇妙的创造，在咱的生命中，拢有上帝永远美好的计划。咱搁来唱这首《神永远的计划》。同心齐赞美敬，同心齐赞美敬拜，唱出所有的爱，永远与你同在。感谢主吼，就像伊个歌词内底，咱是不是有一天雄雄发现讲，哇，咱是上帝奇妙的所造，这是何等奇妙美好的代志。上帝在咱的生命中，永远拢有伊美好的计划。在《申命记》第7章第9节这样写：你要知道，耶和华你的神，他是神，是信实的神，向爱他、守他诫命的人，守约施慈爱，直到万代。感谢主，咱每一个人拢是上帝奇妙的所做。咱的生命有上帝美好的计划，咱的生命，上帝慢慢要成就美好的事，在咱的生命中，咱做伙来唱这首《你必成就美好事》。耶和华有恩惠，不轻易发怒，满有怜悯，慈爱到万代。张开双手，是万物的宝足，信靠你，我什么都。耶和华有恩惠，耶和华有恩惠，不轻易发怒，满有怜悯，慈爱到万代。张开双手，是万物的宝珠，信靠你，我什么都不缺。我的心要单单依靠你，
的心要单单依靠你，心要单单依靠你，我的口要大声赞美你，你必成就美好事在我生命，我要永远称颂你的名。我的心要单单依靠你，我的心要单单依靠你，我的口要大声赞美你，你必成就美好事在我生命，我要永远称颂你的名。感谢主。相信上帝在咱每一个人的生命中，拢会成就伊美好的计划。咱做伙来祈祷。天父上帝，感谢你，感谢你伫过去一年每一天的保守。阮相信，伫咱未来每一天，你嘛会要安尼来看顾阮每一个人的生活，不管是伫顺境还是逆境，主你拢会甲阮伫地，你看顾保守阮每一天。看顾阮的家庭，阮每一个家人，拢会当伫主你的保守甲看顾当中来平安过每一天。主，阮嘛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互阮有基督徒的身份。主啊，阮知阮的身份，阮会当正做主你的囝儿查某囝，是上帝你所拣选的。主，阮何等的幸福！阮会当有这安尼的身份，阮会当来到主你的圣殿来听主你的话语，求主你甲阮每一个人伫地，互阮有平静的心，互阮有圣灵的同在，互阮会当安静来听主你的话，听主你伫阮的生命中要对阮讲的话，嘛互阮有顺服的心，互阮会当行主你所为阮安排的每一步。互阮行伫上帝你所欢喜的道路当中，互阮的生命得到上帝你满满的祝福。感谢主，伫遮奉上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，阿门。咱做伙来听这首来唱这首静静听。
只是请准备心来敬拜。我要时常学了耶和华，学了伊的话，要常常伫我的喙。我的心神要因为耶和华来夸口，谦卑的人听见也要欢喜。恁甲我着学了耶和华最大，三甲尊伊的名最悬。这是咱三甲来吟圣诗，学了咱的上帝。圣诗27首，上帝做阮代代帮赞，请起立吟全首。全能宝座耶
这是咱三个用使用圣经来做咱的信仰告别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囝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彼拉多人来受苦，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。第三日对世人中搁活，上天，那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左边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，公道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搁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在这请坐。这是咱三个来启应，启应文24篇。所行完全，遵趁耶和华的律法的，这号人有福气；遵守伊干净的话，专心找伊的。这号人有福气；少年人着用什么来称起伊的所行？是照你的话来说物件。我专心找你，求你毋通互我迷路离开你的诫命。我将你的言语放伫我的心内，免得我得罪你。求你开我的目睭，互我看出你律法中的奇妙。我的心神因为忧苦来消扬。求你照你的话，互我勇行。求你互我离开奸诈的路。求你的律法允许我。求你互我的目睭越走，无看虚假。搁互我伫你的路中来活。你的话将我救我。有这个安慰。我有受苦是做我的利益，因为要互我学习你的律例。我若毋是欢喜你的律法，就早早伫我的苦难中灭亡啦。我疼惜你的律法到怎样啊？我同日静静想，你的话做我脚前的灯，做我就会光。你的话一个开拆就发出光，互共人通达。你的公义是永远的公义，你的律法是真实。咱搁来吟圣诗，圣诗462首，上帝所赐活命的话，请一个吟全首。
只是请三个额头来祈祷。守守稳定甲平安的天父，阮深深感谢你。伫新的一年的头一礼拜，阮要献上阮满心的感谢甲祈祷。过去一年，阮有忧伤、困苦，嘛有稳定、喜乐。总是阮拢会记哩你的教示。阮的日子怎样，阮的快乐也要安尼。阮所过的每一天，拢成就阮的快乐，所以阮无要惊困苦，颠倒要勇敢向你求讨，互阮所面对的挑战，拢有充足的快乐。伫阮的信仰、家庭、课业甲事业上，每行一步，拢经历着你奇妙的安排甲丰盛的恩典。伫新的一年，阮嘛为着家己祈祷，嘛为着教会祈祷。感谢你看顾阮德堂教会，除了本地家庭，有真侪兄弟对外地嘛愿意来遮做一敬拜。除了听上帝的心，阮相信嘛有对即间教会的认同。虽然阮的家庭背景无同，生活的背景嘛无同，总是因为主的名，阮愿意做伙聚集伫遮。不只是阮个人彼此的结连，更加是结连伫主的疼甲包容中。为着主，阮要学习彼此相疼甲同工，做主美好的见证。新的一年，恳求上帝用你的话教示阮，激励阮，做阮的准绳，嘛成做教会坚实的石盘。阮安尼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名求，阿免。赞美，咱请献歌队。我
这是咱三个来恭守上帝的话。咱先来看一位圣经，记载伫旧约圣经诗篇119篇105节、107节、甲116节。诗篇119篇105节。你的话做我脚前的灯，做我路上的光。107节，我受苦告急，耶和华啊，求你照你的话，互我活。116节，求你照你的话扶持我，互我活，也无互我因为所仰望的来见笑。咱来看一位的圣经。记载伫新约圣经马太福音第5章13节到14节。马太福音第5章13节，恁是地上的盐，盐若失味，要用啥物互伊咸？后来无路用，不过ฮ็伫外面。互人吞啖若定。恁是世上的光，请起伫山顶，袂为温密。以上，正道题目是活出上帝的话语，请曾牧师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大家新年恭喜！虽然毋是新春，但是今仔日是咱2025年第一摆礼拜。伫即个礼拜中间，咱要甲上帝讨讲，主你互我亲像工人得着通达，主求你互我的目睭无看虚假。人的人生咧过足紧，但是伫少年的时阵，其实不知不觉嘅中间真浪费生命，浪费时间。所听的姊妹，咱的生命是有价值的。上帝的价值是需要努力去追求，因为主要所讲成就我的国甲我的义，主要所讲然后所有的就拢要互你。主要所讲天国是努力的人得到的，搁另外一翻译讲是强者得着，就是有坚持、有信无勇敢，讲要认真去追求的。我的生命内底有这种的 DNA， 因为我的阿祖敢若听到圣诗。伊较好听，行20-30公里的路去台南，做礼拜了，倒来公阿嬷就请调。我的太祖讲，我的囝咧小啊，去刷着，规庄头哭。我的太祖，我的妈妈这边的太祖，伊甲伊讲，爸爸，咱若要信上帝、信神，咱爱拜神的、真的。伊讲，咱若要信神，咱就爱信真的神。兄弟，我做伊的施舍，何等会收运费？所以，兄弟姊妹，愿恁将来子孙讲，加在阮的祖、我的公、我的爸，互阮有这种的机会，通成做上帝家庭的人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今仔这个礼拜中间，牧师要邀请咱通过这个主题来想3个问题，叫做3Q。3Q 毋是迄个政治人物伫迄个谈话性节目迄个3Q 啦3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今仔这个圣经要对咱讲什么种的话？所听的姊妹，伫你的人生中间，圣经伫你的观念中间有什么种的地位？兄弟姊妹，你伫教会出去遮久，嘛半遮尔侪时间，听牧师讲道。你有相信这本圣经吗？参考用的，还是你真正欢喜讲，上帝既然是你圣经的话，无一句话是凊彩讲的。所以兄弟姊妹，第一个问题伫今仔日，牧师要对年头开始邀请咱享受上帝的话，因为你若毋读圣经，你要开当认捌上帝，对无？兄弟，你敢同意？一个毋捌读圣经，嘛无爱读圣经，嘛袂想要去读圣经的基督徒，敢若坐咧讲主啊，你互我看到你，
上帝讲：“我早就伫遐，你毋看。”啊！你敢若怨叹讲看袂到上帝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你若要认捌上帝，你爱付代价。今仔日咱来做礼拜，可能拢足简单，但是咱中间有一个兄弟叫做吴松林，坐伫遐。伊来得等教会做礼拜，爱对万合啊婚宴，如伊即只面子的四等的面子的。啊，兄弟姊妹，即种的电动的轮椅，要对万合我来到遮爱偌久？兄弟姊妹，咱中间有偌哩济兄弟姊妹，咱对咱的心内，咱甲上帝讲，上帝你的话是何等的宝贝。咱中间有一个叫俊雅，伊时间到，伊拢会来到咱教会做礼拜，会倒来找家己的母会，因为细汉的中间，伫主日学了后，伊就感受到这个教会就是伊的教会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第一个问题，咱认真的态度思考讲，上帝的话，这本的圣经，伫你的生命中间，伊代表什么？你敢欢喜甲上帝讲？主你讲就准算，你讲就准算，你安怎讲，我安怎行。愿天要上帝祝福咱兄弟姊妹，第一个问题，无人替你回答，你家己回答。因为今仔日甚至真侪牧师，伊嘛感觉讲上帝话是做参考的。伫这个时代可能袂用的啦。我问恁一个足实际，恁敢有同意婚前没有性行为，婚后没有婚外情？我同意啊，我相信啊，我嘛咧主张，但是上帝伫这个时代，啥物人做会到？上帝话不能用了，因为今日这个时代，真侪做父母有无奈，真侪做牧师嘛有无奈，但是。毋是上帝话袂通用，是因为人无爱甲伊摕来用。兄弟，你敢有同意？咱若要做基督徒，有真侪话，上帝话毋是互咱当凊彩黑白讲，凊彩黑白改，凊彩黑白解说。上帝话第二个问题就是伫安尼，伫这个时代，上帝话敢要过会用的？你若袂用的，我会用的。即句话啥物人讲的？约书亚讲的。约书亚讲：“论到我甲我的家，决断要服侍耶和华。”这句话毋是今仔日讲，将近3000年前的犹太人，因就感觉上帝的话，互我活起来，互戆人得到通达，互人的目睭我走无看虚假。今仔日咱所读的旧约这个圣经就是安尼。第三个问题，牧师要邀请咱来思考：什么叫做让世界活出来？上帝的话，让世界活出来上帝的话，就是互圣经接做你的生活，互你的生活见证圣经安怎讲。互咱的厝边头话讲，这堂教会因迄阵基督徒，若选举的时阵绝对无甲人收买票的钱。你讲牧师有人有收，咱莫甲伊踩穿连，你要收你就收。但是你敢愿意互你的厝边讲，因迄阵基督徒虽然戆到可爱，钱摕到伊的面前，袂使收，就是袂使收。是因为咱的生命，互人看见基督徒所追求的是一个真的信仰较重要，也是惊人情世事，暗头暗来扯去，毋较公然坚持某一种你伫信仰中间所主张的生活的态度。兄弟姊妹，毋是牧师的话，上帝的话，活命的话，上帝的话，活命的话。什么人会当认捌？欢喜敬畏上帝的人，听就明白。愿天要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个礼拜，咱用这个时间活出上帝的话。我要甲咱分享进前，我要邀请咱用祈祷来进入今仔日，咱伫讲道中间的交通。来领受上帝伫圣神帮助的下面，牧师所讲无够完整的圣经的信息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主帮助阮伫今仔日的礼拜，一年的开始，阮下愿，阮决志，阮要上帝你的话做阮脚前的灯，做阮路上的光。主，既然阮所听见的话若有无明白，求主你的圣神帮助阮，
互阮听会了解、看会明白，通做阮脚前的顶路上的光，互阮得到智慧通达。也求你，互阮因为圣经的光照，阮的目睭越走，无看即个虚假。因为活伫即个世间，真侪人因的成功是用金钱，是用考试的成绩，是用伊的学历来决定一个人的成功。主啊，求你帮助阮，你所看的成功到底是甚么？愿主你帮助阮，伫你的话顶悬，行伫上帝你所欢喜的道路顶悬。愿恳求主你对阮讲话，较赢过陈牧师所讲的讲道的内容。求天父上帝的圣神来帮助每一个阮的细囝，互因伫细汉的时阵就采取一个真要紧的态度。我要互上帝的话做我的价值，做我的选择，做我生活的主张。主帮助阮，互你的话活伫阮的生活中。阮安尼恳求祈祷，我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今仔圣经有两段，一段是足长的诗篇。诗篇上长就是今仔日咱所读这段话，诗篇119篇。这段话内底最重要的咧，讲起上帝的话的重要性。兄弟姊妹，值得你用较长的时间，对头到尾一口气。当然一口气有当时啊人脾气无遐长啦。我是讲一口气就想就是认真对头甲读到尾安尼。兄弟姊妹，你将上帝的话伫诗篇119篇内底所读的，遐个。伊咧表达，你用你的马克笔，该记起来。你就会知影讲上帝的话对你有帮助。牧师问恁三个问题，伫迄个问题讲，若无要认真读圣经的基督徒，你怎样会通认捌上帝的心意咧？你才会通知影上帝甲你计划的画面的道路咧？伊讲，上帝讲，我的道路悬过恁的道路，我的念头，我的意念悬过恁的意念，亲像天悬过地。一个世间人来，因为上帝的话甲伊的灵敏，人要有真侪真无简单的主张，不会同流合污，不会好高骛远，也不会自卑。就算做咱伫好嘅人的面前，伫真侪有社会地位的人的面前，咱嘛袂惊头惊尾，因为咱知影咱是甚物人。所听爱的姊妹，愿咱伫天父上帝的面前。咱来问咱家己三个问题：第一，上帝的话伫你的家庭，伊代表什么？一个无主张的父母真困难，甲有主张的囡仔。你若无主张，你的囡仔就有主张。是安怎讲呢？你若无用上帝的话，将迄个主张讲互你的囡仔听，你的囡仔就出去外面听外面的话，外面的人讲啦，对无？伊交到什么朋友就变什么人。伫外面的人安怎带伊就安怎对，兄弟姊妹，囡仔爱家己教，还有上帝的话，伫恁的家庭才做恁的主张。我感谢上帝，互我爸爸妈妈这边，到我拢第4代基督徒。兄弟姊妹，毋是你生囝生几代都有几代基督徒，毋是啊。有基督徒的老爸，无一定有基督徒的囝。你敢听这个意思？意思你若无要甲教，伊是你的囝，但是无一定是上帝的囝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。今仔日的话讲，上帝的话是咱脚前的顶路上的光。是这个字是和合本的翻译。神的话是我脚前的灯，是路上的光。但是罗马字的翻译，巴克雷牧师伊甲翻译做上帝的话正做我脚前的顶路上的光。这个字原文叫做 “lay”， 英语改翻作 “the”， 就是上帝的话就是上帝的话，正做我脚前的顶路上的光。意思就是讲，我伫人生的道路中间，我的将来要读到一个科系较好，我的将来要做什么种的职业较好，我的将来要怎样，我的婚姻会怎样？兄弟姊妹，上帝的话若伫你的心内，就亲像光带路。兄弟姊妹，世间的高人足济，但是无一个高人亲像圣神。圣神若伫你的生命中间，你的目睭就越走无看虚假。你就伫上帝的帮助的中间，
你就通达，你就知影讲，这个世间的人有真侪人看起来好亲像荣华富贵，但是伊无一定是平安幸福。兄弟姊妹，幸福甲平安毋是钱买会到啊！那钱买会到，迄个病院内底遐侪人忧头壳面，是无？有钱会当看医生，但是你无拄拄会当看到好医生，对无？大概咱看病拢嘛拜托4拜托5拜托，逐所在去拜托讲啊，敢要咱找到一个名医啊，伊甲我保证讲我的镜头都安全啊！愿天要上帝帮助咱，你的上帝要做你生命的真光，你的上帝要做你活命的气力，你的上帝要成做你的引带到一生的路尾的上帝。求天要上帝帮助咱，用主啊！伫我的人生中间，人生差进苦海，咱的老母敢毋是安尼甲恁讲？人生亲像苦海，是啊，浮浮沉沉，浮浮沉沉。大笔伊了解讲，伫我黑暗面的中间有流目屎吐气。恁会记得牧师捌伫一届讲道，甲恁讲有一个诗篇17篇，有一个圣歌队长，伊叫做亚萨。亚萨伊所讲伊的内心的话，伊讲：主啊，减讲连你都无爱我嘛？恁会记得诗无？足水足真实的话。人伫半暝袂困哩，食安眠药；人伫半暝袂困哩，爬起来世界说咧。但人生中间有真侪时阵，伫暗暝有吐气的时光，讲主啊，减讲连你都无爱我嘛？代表读伊的诗，因为亚萨的诗最重要是用迄种的吐气来讲起，靠家己袂当，但是在神凡事都能。所以代表才会写出这句话讲：主啊，伫我极其艰苦，我的心内逼迫，我的心内有真侪焦虑。耶和华求你用你的话，互我活起来，互我活起来。意思就是救我活起来。什么意思？上帝的话成做我的安慰，上帝的话成做我的鼓励。上帝这个话，毋是干那安慰甲鼓励，上帝的话，互我心头定，互我心中有气力，赢过迄个焦虑。愿天要上帝帮咱这个话，今仔日毋是道理，因为上帝的话毋是用来做参考，上帝的话是用来经历。主你这样来讲，你的支票就安尼，安那兑现。求天要上帝帮助咱，伫今仔日个礼拜，咱会当将这话放伫你的内心。求天要上帝帮助咱，伫今仔日个话，因为对圣经的信心甲上帝话的坚持，是咱的教会的最基本的态度。500年前，天主教发生信仰上缘良心倒退的事，有一群有良心、上帝呼召的人，包括路德马丁，包括咱的长老教会的开始一个人叫做约翰加尔文。因这群人拢坚持5项：独独耶稣是主，独独因信称义，独独上帝话是不打折。因用列经语讲 ，sola scripture，scripture 就是其实就是英语经典啊，一套书，就是一套的册。独独 sola 的意思，恁若捌学音乐的人叫做 solo 是啥意思？独唱啊。伫一个圣歌队中间，这个人伊的声，伫今仔日个礼拜上适合唱这条歌啊，请伊独唱一段。独独上帝的话是咱的尊敬，是教会尊敬。昨有一间教会来访问咱的教会，因的牧师邀请因的中职邀请我，甲因分享这段教会安怎对过去到今仔日。伫要结束之前，因看到真侪感动。一个长老甲我问讲：牧师，伫教会中间，你要安怎教你的中职降服你？这个问题你开咧问我。我长老教会无咧讲长老降服牧师，嘛无咧讲牧师降服长老啦。恁爱记哦，好吗？都足久咱拢咧降服这个上帝啊。长老教会无咧讲迄个降服牧师，有的教会是安尼讲的哦。真侪灵恩派的教会就是你要顺服，
你的牧师，因为你的牧师是你的祖界啊。真侪韩国牧师是有这种的地位哦，兄弟姊妹。但是咱学韩国教会好，唔是学韩国教会表面，唔是降服人，是降服上帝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咱因为互相做伙斗阵，是因为咱拢降服伫手中这本圣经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伫今仔日个礼拜。咱甲上帝讲，上帝，无论时代安怎改变，你的话永远袂改变。阿免吗？有真侪人讲，这个话袂用一啦，就亲像牧师拄则问你的问题很尴尬呢。起码这个时代，敢有人要搁相信婚前不要有性行为，婚后不要婚外情？这个话虽然圣经无安尼写啦，但圣经有讲，上帝创造有男有女。上帝所结合的人毋通分开伊。上帝对圣经的婚姻两性关系有伊的主张，毋是主张，是伊的话。所以，兄弟姊妹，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对今仔日开始，上帝的话，互你享受，毋是责备；互咱享受，毋是责备。所以，什么人会当真正读捌上帝的话？踮伫你内面的圣神会当帮助你，你毋免伫艰难的中间世界去找名师，你会当伫你的心中问上帝讲：上帝这段的圣经，伊是啥物意思？上帝话袂因为时代改变无路用，袂当用是因为人无愿意用，因为人主张家己的主张，就算做伊读着圣经。伊有愿用家己的主张关过上帝话的主张，可惜，兄弟姊妹，咱的教会最近这个阶段，拜六延暗所查考圣经的主题就是幸福。我所真期待邀请兄弟姊妹，咱对圣经来进办，咱要怎样食做一个幸福的人？圣经明明记载讲起，真侪人活了无快乐，伊嘛读圣经，但是所听兄弟姊妹，你敢愿意互圣经真正食过迄支锁匙，会当为着你拍开人生幸福的门？毋是徛伫礼拜堂外口看，入去，毋通徛伫上帝的圣经的外口看，你爱嵌入迄个画面的话，伊要做你脚前的灯，做你路上的光。求天父上帝帮助。约书亚伫伊的见证的中间写伫约书亚书24章15节，伊讲：恁若认为敬拜耶和华上帝无好，恁通选择恁所要敬拜的人，轮到我甲我的家，愿决断要服侍耶和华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咱是已经耶稣用伊的宝贝的性命来蒙着咱，毋通辜负主耶稣对咱的疼，也愿咱伫主耶稣稳定的中间勇敢壮大。毋是圣经伫这个时代袂用的，是因为今仔日个教会敢有真认真来解说圣经。今仔日个教会敢有帮助人通过圣经担着迄个圣经的可贵。所以我读真侪有关着讲道、真高讲道的人，包括John Piper、像个钟马田包括我甲恁分享的John Stott 这几个人，因伫世界的英语的世界，伫排行榜中间拢进入前10名足大影响的人。因拢共同有一个感觉，伫今仔日个时代，教会需要讲货真价实的圣经的福音。我再讲一摆，货真价实的福音。所听的姊妹，你敢真正享受着圣经的话？圣经的话毋是一个律法，圣经的话是一支锁匙，是一个规律，
当咱甲上帝讲，上帝，虽然我未了解，我嘛感觉怪怪，我无能力通超越这个焦虑。主啊，求你的圣神，甲我抱起来。你的话若是真理，互我有开力。兄弟，上帝话若是真理，伊会互人有开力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享受上帝的话。基督教开始就是人定心都要到上帝的面前。所以约翰福音书第1句话讲：起头有道，道甲上帝相合伫地。这个道就是讲，上帝本身是一个神，但是伊的话就是活命。起头有道，道甲人相合伫地。所以教会的存在最重要的目的，就是引带人做礼拜，互人伫礼拜的中间享受到伊看袂到的上帝，但是伊享受到伫信仰中间有一种看袂到的快乐甲活命。返璞归真，上帝的话就是带人倒来到上帝伊的时分做成迄条路。所以认真读圣经的人的思想会改变。兄弟姊妹，除非你无愿意用圣经的话改变你的思想，若无认真读圣经的人，无可能无改变。你若无改变100%，是因为你无降服伫上帝伊伫你生命中间的带领。主帮助咱伫伊的面前，上帝的话互人听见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的教会有一个使命，就是愿望，互咱的亲人朋友伫普天下，真侪人毋免来到咱教会做礼拜，但是伫网络顶悬，因嘛免奉献。因无爱来咱教会做礼拜，毋是因为惊讲伫礼拜中听讲道了，牧师就搁摕奉献袋仔互恁，恁的钱拢收来。迄我毋是妙天呢，兄弟姊妹。这个福音是免钱免quyền，兄弟姊妹白白互咱，白白互人。愿上帝话伫这个时代，互你的囡仔听见，阿免嘛。你若袂晓讲，你就认真读，你若读了袂了解，你就爱问，毋通爱面子，读无阁毋敢问。我的一个足敬听的一个长老，当我受车派做世界传道会的财务长的时，总会甲我推荐我想讲迄较有可能。后来我做世界传道会希腊妹妹财务长的时，我非常的紧张。我去找一个台北一间3一教会一个长老，我甲伊问讲，敢袂当你甲我指导，我伫我的角色甲我的职份顶悬，我应该安怎做？伊是咱亚洲地区全世界4大会计公司国际性的4大会计公司其中的一个亚洲区的总裁，非常专业的人。我甲伊问讲这问题，伊讲牧师，这种问题连我嘛无法度甲你回答。你就祈祷，开会中间你若感觉怪怪，你就开嘴甲问。伊甲我讲一个足趣味的 ，Any stupid question， 就是你感觉讲这个问题若问出来足戆的，伊讲愈戆愈真。介简单来问讲，阮一年开这个钱，请恁甲阮投资，等下袂趁钱，是安怎开安尼股票买甲哩落袂趁钱，你就甲问迄个足简单的问题，你毋免假噶因为你若甲伊问迄个足学术的、足迄个专业的问题，伊就直直甲你好专业的问题，你也听无伊。伊讲你毋免惊歹势，你就认真问。兄弟姊妹，毋是问总牧师。当你读圣经了后，有一个方法，你若读无，安静祈祷。你讲亲爱圣神，这段圣经的话，我读无，求你互我答案。兄弟姊妹。恁敢捌安尼祈祷？咱已经3、4年的查经，拢是用这种叫做神圣读经法，就是导读的方式。牧师问讲，当我离开的时候，恁每一个人拢长大成熟，有能力家己读圣经，有能力家己祈祷，
有能力喂养自己，食会饱，会当亲自对上帝领受，对天地来比量。阮上帝的话，互恁听见；阮上帝的话，讲互恁的囡仔听；阮上帝的话，互咱的亲人朋友，甲咱同齐领受福音的好处。第三个问题，咱要怎样活出上帝的话？活出上帝的话，伊的意思就是圣经生活化。你的生活若甲你的来做礼拜听到的道理有冲突，兄弟姊妹，是你爱改变，还是圣经爱改变？你牧师当然是我爱改变啊！你若听着圣经所讲的，啊，甲你的生活的主张无共款，是你改变，还是圣经改变？你认为怎样，你就怎样做决定。这就是约书亚伊所讲。论到我的家，阮决断要服侍耶和华。今天要上帝帮助咱，咱毋是情水水来到教会听牧师骂啊，毋是，亲爱的兄弟姊妹，我甲恁当作我的亲人。我相信我的心内即种的心意，天父上帝赢过我的心意1000倍，恁相信吗？愿天父上帝祝福咱每一个人，既然有机会，通来亲近上帝，愿咱到代代拢享受伫上帝手中迄个真奇妙，为着你所计划的将来。主祝福咱活出上帝的话，所以叫做道成肉身。约翰福音伊讲道成肉体，意思就是袂使干那听讲道。来将讲道听到的道理挖出来，敢若有信无行为，迄个信心是死的。雅各书所讲，信心无行为是死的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伫逐项事。所以保罗有真侪话讲了足水，伫今仔日的中间，咱所读的经文的中间，咱有读到新约，有读到马太。但是伫咱的迄个金句的内底咧讲起，伫弯曲背逆的世代做上帝无瑕疵的囝子，没有瑕疵的儿子，的弯曲背谬的世代，弯曲背逆的时代，做上帝真清气的囝子，是真正的光，将活命的道表明出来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伫逐项事顶悬。我因为上帝的话，照安尼行，就叫做尊叹上帝的驾驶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拢咧学习，包括牧师，食到老学到老，有真侪道理其实是少年的事，我并无真完全清楚。但是慢慢到愈来愈到尾啊，这个年长的年纪的事，我才忽然讲，上帝你的话。隐藏那么多可贵的智慧，上帝你的话有遐尼深，囡仔都读有，连遐个神学家嘛读袂明白，真奇怪。求天父上帝帮助，互咱伫伊的面前。既然我所行，拢是为着上帝的话，为着要尊叹上帝的话。哥林多前书第9章，这是前半段的话。我所做的逐项是为着福音来行，遵行上帝的话。第二，伊讲我所做是为着互我身边的人，甲我做伙享受福音的好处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咱学习思考2项信仰的功课。第一，圣经伫你的生命中间，伊代表什么？圣经伫你的生命中间有什么地位？这你愿意互圣经伫你的生命中间做上悬的主张吗？你这免惊，想清楚。你愿意互上帝的话掌管你的生命吗？你愿意亲像今仔日圣经讲，上帝你的话要做我脚前的灯，做我路上的光。
互上帝的话真侪你做任何的决定，任何的选择，伊的黄角石，顶礼拜讲黄角石，出角头会少。愿天父上帝帮咱，咱伫今仔日个礼拜，咱甲上帝祷讲，主求你带我读圣经，赏赐我智慧，读了会了解。主求你的圣神伫我的内心，因为我的信仰的前辈保罗甲我讲，若毋是点伫人内心的圣神的帮助，就无人会通明白人人生的事甲上帝的事。哥林多前书2章11节12节，恁都去读。恁甲上帝讨，主啊，求你的圣神充满伫我的心内。我有真侪想法，甲牧师讲道的内容，我毋是冤家，但是有当时啊，我感觉迄个主张，我毋知要安怎，最后做我家己的选择。兄弟姊妹，你甲上帝的圣神讨讲，主啊，求你的圣神帮助我做选择，做决定。主赏赐我开力。因为诗篇119篇最重要的重点，就是用上帝的话做生命内心最重要核心价值。核心价值，这个话要引带你，第一指引；这个话要保护你，第三，这个话要改变你的主张甲你的想法。愿天父上帝的话是我的，所以保罗伫伊写予提摩太的批内底。伊讲圣经就是上帝的感动，感动的人将伊写落来。伫圣经66卷的中间有真多几啊十个无共款的作者。这个圣经通过圣神的感动，伊将上帝的话写出来，为着要帮助人。伫几项的代志，伊会教示人，伊会责备人，伊会互人行为安那归正。第四，伊会互人认捌上帝的义。叫人学义，迄个义的意思就是教示人认捌上帝伊真正的美丽，所有一切美善的力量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这个礼拜，所有的好处，互人伫凡事都有益处，伫人的人生中间，拢伫咧造就。今仔日的圣经安怎讲？你的话是罪。你的话真做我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你若渴慕更深的认识上帝，你若无爱做一个要个还没有长大成熟的基督徒，认真读圣经。牧师要邀请你参加查经班。我知影咱中间有的人的时间都还未拄好，但是不要紧，你毋免定定上线同步查经。咱的教会拢有将伊录影起来，恁会当找恁家己方便的时间，选你感觉第一个恁想要听的主题。每一个单元有一个单元叫做亲近神、遇见神。一个无拄着上帝的人，伊听讲道，真正无拄伊听有。一个拄着上帝的人了。伊读圣经，安怎读，都安怎感觉讲这个上帝太接高。第二个主题，咱伫教会已经存档的，就是耶稣伫伊的人生中间，伫圣经内底，耶稣教伊的身边的人，什么种的福音的道理，迄叫做耶稣的课堂。因为初查经的时，为着准备，我买一本哈佛大学的老师。伊开的课叫做哈佛的21堂课，耶稣在哈佛的21堂课。我读了，我感觉讲，哦，这个读了，其实吼，毋是讲无滋无味啦。我感觉讲伊是读互写互迄个学者的人听看的。我讲，若要甲兄弟姊妹分享，鼓励恁读迄本册，可能恁有当时啊比读圣经较后拄久。哦，所以我感觉讲，啊无我家己来写嘛。哦，迄个哈佛的老师遐高写，伊就写21堂课，啊，我著甲他们写，不过写2倍，写42堂课，哦，毋是搞甲含慢，因为角度无共款。伫哈佛，伊家己当作哲学咧教；伫咱中间，是家己当作福音咧听。恁敢同意？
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上帝甲咱三个地地。主啊，求你将你的话，甲我救我起来，互我真侪新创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。求天父上帝将伊的话扶持咱，互我活落去，到代代无尽；互我的家族活落去，到代代无尽。愿天父上帝甲咱三个地地，上帝的话就是活命，上帝的话是有亏咱的。对起头到今仔日到将来，宇宙的开始第一个时间，上帝讲没有光就光。现在你敢知这句话偌重要？第一，上帝的话是有亏咱的。对起头，伊就是安尼的上帝，讲没有光就光。兄弟姊妹，为你的心祈祷。你求主对你讲话，伊讲我要将光放伫你的内面，咱就无搁再生活伫黑暗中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将伊的话放伫咱的心内。虽然今仔日牧师无因119篇的所有特辑，这阵嘛因无着，这阵讲我将你的话放伫我的心内，免得我得罪你。愿天父上帝，互每一个跟对伊的人，敬拜伊的囝儿查某囝，拢享受着上帝的话，放伫你的心内。一粒小小的种子，有可能长出玫瑰花；一粒小小的果子，有可能长出一棵芒果树，还是柠檬树，无共款。上帝要将伊互咱的生命种子放伫你的心内，你将伊的话放伫你的心中。你的目睭要越走虚假，毋是干那你，我的目睭要越走无看虚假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活出上帝的话，圣经生活化，生活圣经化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听今仔日的信息，两句话尔。上帝讲：你是世间的光，你是世间的盐。主啊，求你，互我生命的灯台，毋是暗淡的。这是今仔日牧师写互咱的祈祷文。每一摆礼拜，牧师一定写一个祈祷文，放伫咱的酒杯。伫最后要结束之前，我甲上帝祷告：主，互阮的这间教会，使我们的灯不是暗淡的，互阮生命里面的盐不是无味的。兄弟姊妹，愿咱享受上帝所予咱的生命是大有滋味，不是没有滋味的人生。求天父上帝听咱的祈祷，兄弟姊妹，上帝讲灯点起来，毋是靠伫桌仔骹甲面床骹。伊讲上帝的灯台若点起来，意思就是讲，上帝的教会若建立一个基督徒若受拣选，伊徛伫这个世间，就亲像啥物？起伫迄个山头顶的一个城堡，人伫远远的所在就看到迄个城起伫迄个所在。奉主的名祝福咱在座兄弟姊妹，咱每一个人拢是上帝荣耀的城堡，是要鼎立在高山上，被人看见。抬头挺胸，上帝将伊的祝福，互咱的生命为他发光，展现他的荣耀。咱的生命需要警醒，因为耶稣有讲，有的基督徒虽然听了道理，但是伫世间流浪，世俗化。伊咧讲盐失去滋味的意思，就是他的生命耗尽了。基督徒的活命，伫这个世俗的生活中间，已经试出了，伊到最后精疲力竭。盐较会精疲力竭，咱咧食盐拢是过炼过的，所以恁毋捌看过有一种盐叫做石头盐，恁捌听过无？圆圆，就是伫个山头内底挖出来。恁若捌看过有种电火，迄盐的灯做灯做，恁捌看过迄种灯做无？迄就是圆圆啦，对迄个崩坑内底挖出来，石头内底，过去即个山是伫海底，后来即个山因为地形的隆起，即个山铺起来到地面上，
伊甘伫伊的土粉内底，甘伫迄个山的崩坑的内底的遐海水，后来打去了后，就变做盐。盐若失去滋味，要怎样？伊的意思讲，失去功能的基督徒，伊就无路用，亲像迄个石头盐，你甲摕落去鼎里煮汤，安怎煮都无味，为什么？因为伊所有的迄个盐拢安怎，都已经释出了。所以，爱弟姊妹，咱有可能食做即种，咱叫做本奥、精疲力竭，也是讲基督徒的活命已经互咱伫世俗化的交际应酬内底消耗光了。咱无常常都爱充电，咱无常常都爱温上加温，力上加力，咱的生命有可能会失去基督徒的美。愿上帝祝福咱在座的兄弟姊妹，咱当心来去做一件永远发光、永远无失去基督徒伊存在伫这个时代的功能甲角色的教会。别人安怎我也是因兜的代志，毋是咱毋是自私顾家己好，毋是，这是一种的主张。因要选择离开上帝是因的选择，轮到我、甲我的家庭、甲阮的教会。上帝的话是就讲是，毋是就讲毋是。咱当心来祈祷，求主帮助阮，互阮真侪有功能的基督徒会发光，也是地上的盐。求天父上帝帮助阮，无失去盐的滋味。因为真侪基督徒有时无注意，无得到人的扶持甲提醒的时，伫即个世俗的时代，人真容易失去基督徒应该有的圣洁、清气、信实、良善、正直的心。阮才忽然想到大卫伊的祈祷讲，甲阮做清气的心，互阮内面有正直的心。至圣的天父上帝上听阮祈祷，一年的新的开始，阮要决志，将阮的生命的态度甲思想建立伫上帝你的话。所以，阮用今仔日个礼拜做誓约，到伫年底，阮要检验，阮伫今年中间，阮怎样对上帝你的话来当大人。主求你帮助阮的囡仔，也帮助阮的中级，帮助阮每一个兄弟姊妹。阮伫你的面前当心祈祷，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
是咱准备守圣餐，咱先做伙来唱圣诗215首。耶稣身躯替咱钉死，请起立吟全首。请坐。伫主耶稣基督的名，欢迎今日属于伊的教会的陪参者，咱三甲来领受主的圣餐。亲爱兄弟姊妹，请注意来听耶稣对今日归义的人所讲稳定的话。主讲：我就是活命的饼，就跟我的人决断袂枵，信我的人永远袂喙焦，就跟我的人，我决断无去杀伊。主讲：我徛伫门外拍门，听见我的声来开下，我就进入伊的内面，甲伊三甲食，伊也甲我三甲食。愿主耶稣基督稳定甲咱三甲之地所听的兄弟姊妹，请注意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所讲的话，就是照着保罗的话，伊讲：因为我捌对主领受，也传授互恁，就是主耶稣基督受病迄暝，伊有摕饼祝谢讲。这个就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拍破的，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。食了后，也安尼捧杯讲，这个杯就是新约，是我的血所设立的。既然恁安尼，恁食这个饼，甲啉这个杯，就是表明我会死，直到我过来。咱三甲来祈祷。最后所讲，这是我的身躯。为着你拍破的，主讲这个杯就是新约，是我的血所设立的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用祈祷的心来领受。最后所阮伫你的面前同心祈祷，恳求主你降临伫你的圣殿内，伫今仔日的圣餐，主耶稣你来到阮中间，你圣别这个饼，甲这个葡萄汁，互这个饼成做你的活命，成做你圣洁的身躯。互阮看见这个饼受掰开，就亲像主耶稣你为阮牺牲流血。主求你伫阮中间来主持这个圣餐的礼仪，互每一个就跟你的囝儿，会通伫这个圣礼殿中间来得到造就，阮的生命就得到丰富。阮伫你面前恳求主你甲阮同在，阮恭敬将这个圣餐交行伫你的手，求主你来主持，祈祷我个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最后所讲，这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拍破的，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。这个饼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，为着咱拍破的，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。咱来请陈英宏长老来捧饼，甲素基长老来捧饼。
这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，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。书记，这个等一下。主耶稣讲，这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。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。亲爱的姊妹，咱用祈祷，用感恩的心，咱准备来领圣餐。咱用感恩的心，用刻薄的态度，咱甲主耶稣讲：主，我虽然未看得，主耶稣，我虽然未看得，伫我要不知不觉的中间，你早就已经成就。这个疼甲救恩，主耶稣，我需要你。主耶稣，阮需要你。主耶稣，阮伫你的圣殿内底呼叫、恳求。主耶稣，怜悯阮。主耶稣，怜悯阮的邀歌。主耶稣怜悯阮的软弱，主耶稣怜悯阮伫黑暗中脱开，主耶稣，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主怜悯帮助阮。主耶稣讲，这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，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。主耶稣讲，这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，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。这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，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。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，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。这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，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。这个饼代表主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，咱同齐来领受。食了后，也安尼旁边讲，这个杯就是新约，是我的会所设立的，你得用安尼来纪念我。来请手机长老、甲帮管长老来旁杯。这个杯就是主耶稣基督会所设立的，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。主耶稣讲，这个杯就是新约。是我的会所设立的，你就行安尼来纪念伊。主耶稣，你用你的宝血设立新约，互人伫你的内面真侪新创造的人。主耶稣，这是何等的神圣的工作！主，你的血会洗清人的罪，你的宝血赏赐人活命的快乐。我要恭敬来领受你的杯，求你的圣神帮助阮，扶持阮，互阮会通甲主你同齐立约。阮的一生活伫你的新约的中间。主耶稣，阮感谢阿罗你。
这个杯就是信仰，是主耶稣基督血所设立的。主耶稣，我用安尼来纪念你。主耶稣讲，这个杯就是信仰，是我的血所设立的，你着行安尼来纪念我。主耶稣讲，这个杯就是信仰，是我的血所设立的。这个杯代表信仰，是主耶稣基督血所设立的。咱要用安尼来纪念伊。这个杯代表信仰，是主耶稣基督血所设立的。这个杯代表信仰，是主的血所设立的。亲爱兄弟，敢有人无领受到圣餐的杯？主讲，这个杯代表信仰，是我的血所设立的。你哋用安尼来纪念我，咱做伙来领受。逐摆咱食即个杯，食即个饼，啉即个杯，是表明主的死，直到伊过来，咱当心来祈祷。阮感谢全能的上帝，你的疼，你所设立的圣礼典，通过安尼，互阮亲近你，也领受主耶稣基督的救恩。互饼成做阮的灵魂食物，互杯成做阮洁净的保护，互阮通过圣礼典，结连伫三位一体上帝你的奥妙的内底，进入这个信仰的家庭，伫你的国度。全能的上帝，阮谦卑恳求你，阮搁一摆将阮家己的生命仰望你的事。恳求你接纳阮，帮助阮，互阮会当坚持阮甲你圣洁的约，也愿阮的生命通用心益人，互你欢喜。奉耶稣基督圣尊名求，阿门。咱来准备奉献。
现在请坐，平安礼请陈牧师。愿主耶稣的听帮助咱，互咱的生命得到快乐。伫新的一年，咱对咱的新生命会通对圣经来得到帮助甲造就。咱用这首诗歌做咱的祈祷。愿主耶稣的听，甲所有咱的兄弟姊妹，包括伫网络顶悬、伫病患难中看病看入的人的中间。所听你，所听你，主要所求你将你的听放伫我的生命中，成做我的快乐，成做我的帮助。叫我脱离黑暗的关系。叫你脱离黑暗关系，带我进入光明的国度。我耶稣听你，为求你，耶稣永远听。阿门。咱当心来祈祷，主安恳求你的听，充满伫阮的生命中间，照着人无共款的需要。主耶稣，你用你的听，带互阮快乐，互阮知影，伫任何的情境中间，主你是阮最大的倚靠。阮为着阮中间有破病、心中有烦恼、年长的兄弟姊妹，以及出外的青年，我嘛是纪念伫恒恒伫德国的刘一鸣，阁有伫英国爱尔兰你的查某囝，阮伫你面前恳求主你帮助，每一个你所听的囝子，当因出声求叫你的事，求你将你的听放伫因的内底。主你带因，对因讲话，互因无孤单，互因因为你的祝福的话，因会通找到甲主你同行的欢喜甲快乐。主耶稣，伫今仔日，真侪人需要经历到，亲像圣经以马忤的故事，求主你甲每一个较无甲你同行人生的人，主你互因明白你的话，主你互伊享受你的快乐，主你赏赐阮会通伫你的面前过一个幸福的人生。专伫你面前恳求主你，互这间教会真侪上帝你的话被宣扬，互上帝你的听充满的教会。阮伫你的面前，为着今仔日的礼拜，新的一年的开始，恳求天父上帝带阮伫你的听的中间向前行。我安尼恳求祈祷我个所有性命，阿门。咱来为着这礼拜生日的人来祈祷吼，这礼拜生日的人拢伫外地，咱的兄弟姊妹，咱来为着这礼拜生日的人来祈祷吼，咱当心来祈。苏龙生日吗？亲爱的天父上帝，阮伫你的面前，为着这礼拜生日的阮的兄弟姊妹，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施恩赐福，主求你用你的稳定的油抹伫阮的头壳顶，祝福阮的生命是一个甘甜佮有滋味的活命，因为你，阮的生命得到祝福。主，阮恳求主你赏赐阮属灵的智慧。互阮会通管理阮的生命，阮特别为着议论，为着细坤，为着丹牧师，为着佩瑜，为着方怡，为着我的兄哥浩聪，
也为着我家己，也为着信间祈祷。主求你施阮祝福，互阮会当珍惜上帝你所赏赐阮活着的每一天。主伫每一天中间，互阮经历，互因经历上帝你的稳定的同在。主，伫你面前恳求主你帮赞，互你的稳定是一个满意的，是一个永远的。阮伫你面前恳求主你保守，施阮祝福，祈祷我家所的性命。阿门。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！咱来为着惠安祷告吼，惠安要做学测，咱来为伊祈祷。加油！甲上帝祷，好，咱来祈祷。即成的天父上帝，惠安已经到伫学测的阶段，一礼拜要参加这个学测，我们奉你的圣名来祝福伊。主恳求你赏赐伊伫学测的过程顶悬有冷静、有智慧、有圣性的能力。主，你祝福你的查某囝伫伊心内会期待伊的计划，主愿将伊交伫你的手中。主求你甲伊开稳定的门，互伊头前即个门就是你甲伊陪伴将来人生的路。阮恳求天父上帝你，互伊有冷静的心。互伊照着圣神的带领，伫即届学测的顶悬，会当充分来表达伊家己的能力。主，恳求你施恩赐福伊头前所要行的道路。我安尼恳求祈祷，我个所有性命。阿门。耶稣爱你，加油！咱来请师会来报告，吼，咱来请师会来报告。这是我来报告，请咱做伙来看周报。顶周聚会，最礼拜出席64人，现金4970块。祈祷会拜三出席18人。本周聚会，礼拜9点半，主日礼拜9点半，伫礼拜堂。这看年祷告会已经过，查经班。拜六下早9点伫线上，下暗7点半暂停。圣港服侍，下礼拜诗会请陈中圣长老，领诗请青少器，诗琴请陈美秀执事，诗献甲招待请张世昌执事甲我本人，爱餐备餐请郭一玲执事。新安康读经表，请咱照这顺序来领收。集体交通，第一，感谢耶稣救恩。一年的第一主日礼拜，咱同心领受耶稣的恩典，愿大家稳上加温。第二，1月10日召开2025年的会员大会，请会员参加，袂当出席的请请假，请各财事务甲部门同工提供报告资料。第三，本周日爱餐后召开1月份定期组织会，请中级出席。第四，1月19教会年终大扫除，请大家做伙来服侍。第五，请为着所有女外兄弟健康甲生活来祈祷，求主保守大家身心灵拢健康，耶和华伊力稳上加温。第六，请为着生日的人来祈祷。奉献报告，请咱家己看，若有出入的，请过过人员来更正。大道事项，第一，为着信心强满的庄严、詹达、庄仁举、黄宏仁、丹寿、洪杰兴、曾彦昌、丁丽华，以及为着教会所有长辈健康平安来代祷。第二，为着教会青少年的身心灵甲课业升学来代祷。升大学有陈慧安，升高中的有钟善如。第三，为着适婚青年的婚姻来代祷。第四，为着出国在外的青年林依轩、刘玉明、庄爱玲、陈恩君来代祷。
第五，为着姊妹教会代祷、福林教会、一职教会以及德克大的教会，请为着以上事项来代祷。这是咱三个来吟上吟圣诗510首，请起立吟全首，吟一刷，请全部书转倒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、天父上帝的主爱、圣神的感动相通扶持，甲咱三甲弟弟，对即世到永远无尽。阿门。请坐，别倒闭会。